第二十四题，二十四、二十五是题组，阅读下列叙述后回答二十四到二十五题。如右图所示，一圆心为 O 点的半圆形透明亚克力板平放于水平桌面上，将雷射光束沿桌面至空气中斜射向半圆形亚克力板圆心 O， 图中虚线为 O 点的法线。那么第二十四题是问，雷射光束进入半圆形亚克力板后的行进路径为何？我们知道它在外面呢是在空气中进行，而这个是在所谓亚克力板，也就是像玻璃一样的。那么这个像玻璃一样的东西，所以呢我们知道它的光速会变慢。而根据呢折射定律，入射角跟折射角比较大的代表光速比较快，所以呢空气的速度呢大于亚克力板的速度，所以它入射角要比较大，折射角要比较小。那么这个 C 就是表示是没有折射的状况，所以呢这个折射角比较小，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的路径呢应该选的是 B。 所以第二十四题问我们说，雷射光束进入半圆形亚克力板后的行进路径为何，我们答案选 B， 它沿着小 B 的路线呢前进。